工作组，然后我们添加一个机器名称，我们先添加别人。比如说那个是叫环游，然后选择这个归咎，然后这里不管它，然后这里选择就这个也可以，因为这个不出效的，然后这里选第一个，然后我们这几个币玩，比如说我们想十个币玩，我们就改成十，先保存，然后我们再刷新一下啊，这个就是我们刚才添加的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绑定卡头，我们现在这里绑定卡头。3719，这个卡头就是这样，它就会一直滴滴滴。然后你找到这个3719，知道？点添加，添加到你刚才这个自己添加的这个。然后如果前面有零就删除，如果前面有这个零你就把它删除。一般都是没有的，有就把它删除。然后点保存。好，我们就添加成功了，那已经添加成功了，添加成功。